伤痕美术的出现仍是穿每个人的艺术家认真的对当代人文进行反思。四川美院是伤痕美术与乡土美术的发源地，是中国美术史上重要的一段历史。20世纪70年代末至80年代中期，文学美术线上由表现英雄的理想主义，开始转向对大时代现实命运的描绘与关注。这种审美意识与价值观的转变，在一批四川美院重要的油画创作者作品中尤为显著。他们以人道主义关怀的角度，表现题材多以乡土写实、少数民族，或以批判现实、反省文革的伤痕美术为主。四川美院虽然建校较晚，且地处中国西南边陲，从教育资源的角度来看，比起其他资深艺术学校，缺乏了深厚的学术底蕴与悠久的艺术传承。但这股不受限历史包袱的自由风气，反而让这里的学生能够跳脱教条框架的羁绊，肆意的挥洒创作空间与不需保留的个性发挥，因此孕育许多知名的当代艺术家。代表人物如罗宗立、何多林、陈崇林、周春芽、张小刚、叶永青等人，他们扮演了80年代中国美术发展的关键角色。法制新闻记者赖一荣台北采访报道。